一口气看完元朝98年的历史全过程。元朝是中国历史上首次由少数民族建立的大一统王朝，传武士11帝。自1206年铁木真建国始共162年，自忽必烈改国号为大元起共98年，自灭南宋起同一时间共89年。元朝的前身是成吉思汗建立的大蒙古国，而蒙古人的直系祖先是士维与契丹同出一源。在中国隋唐史籍中，士维是一个分布于金大小兴安岭之间、呼伦贝尔地区、额尔古纳河沿岸的一群古代部落的泛称。士维曾受突厥的统治，突厥人多称之为鞑靼。突厥势力衰落后，士维曾向唐称臣，唐也在其地设置使为都督府，而蒙古祖先的这一支则称其为蒙兀士维。在继突厥而起的回鹘政权崩溃后，士维人开始大批进入曾受突厥管辖的漠北高原，此后逐渐成为了蒙古人的天下，并最终命名为蒙古高原。大约在9至11世纪，士维的一支蒙兀士维从望见河下游之东逐渐西迁，到了沃南河、克鲁伦河和土腊河3河的上源一带，并在此繁衍生息。蒙兀士维包括了许多大大小小的氏族部落，但这些氏族部落并不团结，并且经济发展也很不平衡。到12世纪时，仍然只有少数部落经营农业，其他基本以狩猎游牧为主。但随着中原铁器的传入，氏族部落之间的阶级分化更加明显。这些氏族部落为了掠夺更多的资源和财富，互相攻伐战斗不息。这些氏族部落也曾先后受到辽和金的统治，而随着金国的衰落，蒙古部落也逐渐开始壮大，并陆续脱离金政权的统治。公元1204年，蒙古诸部领袖铁木真通过一系列的战争，基本统一了蒙古高原诸洛。公元1206年，铁木真被各部落推举为成吉思汗，正式在漠北建立蒙古政权，国号大蒙古国，蒙古帝国自此成立。蒙古草原结束了长期部落混战的局面。铁木真建国后，对内建章立制，颁布了大扎萨，这是世界上第一套应用范围最广泛的成文法典。同时实行军政合一的千户制，扩建中军护卫窃薛军，建立了一支属于大汉的护卫军，对外则发动侵略扩张战争。铁木真曾训示诸将，男子最大之乐事在于压服乱众，战胜敌人，夺取其所有的一切，骑其骏马，纳其美貌之妻妾。强烈的掠夺欲望是蒙古统治者不断进行对外战争的根本原因。铁木真共在位21年，在其统治期间，蒙古国占领了东亚金朝的大片领土，并相继灭亡西夏、西辽及中亚的花剌子模，征服足迹更是远抵黑海海滨，一路西征，从东亚横扫到了东欧。公元1227年，铁木真病逝，终年66岁，在其临终前仍不忘定下连宋灭金的战略。铁木真在历史上是一位极具争议性的人物，其深谋大略，用兵如神。而另一方面，铁木真的对外侵略战争使众多民族受到了残酷而不公正的民族压迫，许多国家和城邦在蒙古大军破城之后遭到了无情的屠杀和奴役，对战火涂炭地区而言也是少有的黑暗时期，所以铁木真亦被视为野蛮残忍的侵略者。但不可否认，其也促进了欧亚大陆间的相互影响和联系，为元朝的大一统奠定了基础。铁木真去世后，其第四子拖雷出任监国2年，在公元1229年选举大汉的忽里台上，拖雷遵父遗命，与诸王拥立兄弟窝阔台及汉位。窝阔台上台后，继续领导蒙古国西征东扩，分兵西征中亚、欧洲、东侵高丽，并于1234年连宋灭金。在灭金之后，又继续挥师南下，进攻南宋。在对内政建设方面，由于征伐的疆域非常之大，为了加强管理，于是采用汉法历朝一建中书省，同时下令增颁法令，确定赋税，建立驿站。于1230年，在汉地设置实禄征收课税时，推行丁税、地税法。窝阔台统治蒙古13年，在其统治期间，蒙古政建水平不断提高和完备，使中亚、汉地的治理都有新的发展。但其对其他部落和民族的统治方式亦严酷残暴，蒙古宫廷斗争中更是刻毒不择手段。其弟弟拖雷在其统治期间就被其毒死。晚年的窝阔台逆情酒色，使统治日渐混乱，最终于1241年豪饮而亡。窝阔台去世后，蒙古帝位的继任者依旧没有停止对外扩张的步伐。公元1241年，蒙古大军继续西征，一度逼近东欧腹地。公元1246年，又将吐蕃招降。公元1253年，
忽必烈远征西南，将大理消灭。而蒙古国在对外不断扩张的同时，内部的权力斗争和阶级分化也越来越严重。公元1259年，蒙古大汗蒙哥在四川攻打河州时暴毙，随后阿里不哥被蒙古贵族推举继承汗位，而阿里不哥的哥哥忽必烈在汉人地主阶级及部分蒙古宗王的支持下一即位称帝，建元中统。两兄弟为了争夺汗位，于是爆发了长达4年的内部战争。公元1264年，在经过长达4年的厮杀之后，忽必烈战胜了阿里不哥，夺得蒙古汗国的最高统治权，而战败后的阿里不哥归降忽必烈。阿里不哥与忽必烈的汗位之争是蒙古国黄巾家族内部斗争白热化的表现，而这场内战也暴露了统治阶级内部的政见分歧。忽必烈主张推行的汉法明显违背了蒙古传统，造成许多蒙古贵族的不满。蒙古统治下的汗国纷纷独立，从而在大蒙古国范围内逐渐形成了元朝以及各自独立的4大汗国，即窝阔台汗国、察合台汗国、伊利汗国及钦察汗国。所以这场内战也是蒙古帝国分裂的标志。公元1271年，忽必烈公布建国号召，取义京中大灾前元之意，正式建国号大元。次年，元帝国建都于大都。在北方政局相对稳定后，忽必烈又开始大规模地对外发动侵略战争。公元1276年，元朝大军攻破南宋都城临安，迫使南宋宋恭帝赵显出降。公元1279年，元朝大军在崖山海战消灭了南宋最后的抵抗势力，完成了全国的大一统。在灭亡南宋后，忽必烈又对邻近诸国发动了一系列战争。在1274年至1293年间，元军2次出兵进攻日本，2次入侵缅甸，多次进攻越南，并跨海征战印尼爪哇岛，但其结果多以失败告终。同时期，西岛诸王又相继发生叛乱。在忽必烈与阿里不哥争夺汗位时，西岛诸王均支持阿里不哥与忽必烈对抗，而忽必烈为了争取到这些诸王的支持，不得不承认各诸王对各自封地的合法统治。忽必烈建立元朝后，继承了原蒙古帝国的法统，而后海都又联合各诸王展开了反对忽必烈的斗争。为遏制日益强大的海都势力，巩固统治根基，忽必烈则多次出兵抗击海都等西北诸王的侵扰和平服东北诸王叛乱。在国政体制方面，忽必烈采用了唐宋以来中央集权的政治制度，并在原来的基础上有所改进和发展。其在位期间就建立了包括行省制在内的各项制度，开创中国当代省制之端。但是蒙古的很多落后的旧制也保留了下来，比如贵族世袭的选举制度以及民族压迫政策等，并且这些旧制贯彻着整个元朝的统治。但忽必烈也是少数能重视汉文化的蒙古统治者之一，其在位期间亦推行汉化改革，推崇儒术。为加强边疆的管理和统治，忽必烈还采取开辟交通、建立驿站、推动边疆开发等一系列措施。在经济建设方面，忽必烈采取了有利于农业和手工业生产的措施，发展商业，推广钞币，使战乱后的社会经济逐步恢复和发展。随着中央集权政治的重新确立，社会秩序也逐步恢复，对人民的赋役剥削和征服杀戮也限制在一定的范围之内，较之前的混乱亦是一大进步。但另一方面，由于连年的对外侵略战争和内部的平叛战争，也使元廷耗费了巨额经费。为解决财政不足的问题，忽必烈在统一全国后，即相继重用阿合马、卢世荣及桑哥专理财，后期逐渐疏远汉人官僚，进一步朝着独武势力的方向发展。但在阿合马理财期间，虽保障了国家必要的收入，但其也中饱私囊，大敛私财。因理财有功，阿合马也深受忽必烈的倚重。此后，阿合马更是专权跋扈，横征暴敛，导致人民身上的负担日益沉重，内部权力斗争也愈演愈烈。忽必烈本人也有意利用汉人、色目人之间的矛盾，由此使得局势日益复杂。公元1282年，大都发生了王柱、高和尚刺杀阿合马事件，成为了当时社会矛盾加剧的体现。此后，忽必烈又先后任用卢世荣及桑哥理财，但是未能从根本上解决元朝面临的危机，而沉重的赋役压在人民身上喘不过气，引发了一系列的社会问题。仅1283年，江南各族人民起义就有200余起，在1289年更增至400余起，可见当时社会矛盾非常尖锐。整体而言，忽必烈建元后虽采取一系列治国政策，但其连年征战及内部权力斗争也阻碍了社会的发展。
并且蒙古人至上的观念一直没有改变，民族矛盾始终得不到缓和，而这些问题一直困扰着元朝统治者。公元1294年2月，忽必烈病逝，其在位35年，享年80岁，庙号世祖。忽必烈驾崩后，由于太子真金早死，帝位则由其真金长子晋王干麻剌及三子铁木儿两人竞选，最终铁木儿胜出。铁木儿在母亲阔阔真和顾命大臣伯颜、完泽等人的扶持下登基，是为元成宗。元成宗在位期间基本维持守城局面，被称为守城之君。其即位后，刹住了元朝对外侵略扩张的战车，并专注于整顿国内军政。元成宗在位期间，通过限制诸王势力，实行轻徭薄赋，厉行整顿吏治、约束权贵、新编律令等措施，使社会矛盾暂时有所缓和。同时，出兵平定西北叛乱，使得海都、布洼等西北诸王归附，确立元朝宗主国地位，西北长期动乱局面有所改观，元朝社会出现清平的局面。但是其为了酬谢拥立他的诸王贵戚而滥增赏赐，启用提拔大量官员，使得政府机构臃肿，经费开支庞大，国库吃紧。到了执政后期，元成宗由于连年患病，其倾心任用的色目官僚则与皇后补鲁罕内外勾结，淆乱朝政，官场中贪污阴循的风气大盛。为了提高威望，元成宗又相继发兵征讨800媳妇，最终酿成云南、贵州各族人民起义反抗，这也导致元朝社会动荡混乱，政治日趋黑暗。公元1307年正月，元成宗铁木儿去世，其在位14年，享年42岁。由于铁木儿死后已无子嗣，元廷内部又出现了新一轮的地位争夺。皇后补鲁罕召集宗亲大臣举行忽理台大会，试图与左丞相阿胡台拥立忽必烈诸孙中年龄最长者安西王阿难达成为新君，而右丞相哈拉哈孙则试图拥立海山兄弟。于是在成宗死后，哈拉哈孙立即秘密派人通知在漠北的海山和在怀州的爱玉黎拔力巴达迅速入京。为此，双方展开了一场激烈的明争暗斗。公元1307年3月，爱玉黎拔力巴达率先到达大都，而海山在接到消息后则静观其变。此后，爱玉黎拔力巴达在李梦、哈拉哈孙的帮助下发动了宫廷政变，一举扳倒了补鲁罕、阿难达、阿胡台等人。至此，皇位就在海山兄弟之间摇摆。当时诸王阔阔出、牙呼都及李梦等人都力挺更好控制的爱玉黎拔力巴达上台，而此时身处漠北的海山本人则亲率3万大军南下，是要夺得皇位。迫于海山的淫威，诸臣最终不得不改变原来的想法，转而拥戴海山继承帝位。公元1307年5月，海山抵达上都，并召集汇聚宗戚大臣，举行忽理台大会，确认其皇位继承资格，海山是为元武宗。同时，海山下令处死补鲁罕和阿难达，并册立爱玉黎拔力巴达为皇太子。武宗继位时，前几任君主丢给了他一个烂摊子。忽必烈在位时，汉化不彻底及汉法与回鹘法冲突问题没有得到有效解决，元成宗奉行持营守城的政策，又使这些遗留问题继续恶化，所以武宗接管的这个帝国貌似强大安定，实则弊端丛生。当时元朝政府冗员冗费严重，行政效率低下，贪污腐败问题突出。在经济上，元朝大幅贬值，导致物价飞涨，通货膨胀，加上自然灾害频发，影响元朝政府的财政收入。为此，元武宗不得不调整守城之策，推行改革，以巩固元朝的统治。在元武宗统治时期，其就在政治上实行普从宽大的方针，大范围的封官赏赐，同时推行考课，筹备教祀；经济上推行理财政策，发行制大银钞和制大通宝，强化海运，增课赋税。文化上，在崇信藏传佛教的同时，延续宗教自由政策，并加封孔子为大承制圣文宣王。但是其改革举措，尤其是滥封滥赏和理财政策，很大程度上与儒家相悖，因此招来汉人儒臣的批评和不满。由于武宗海山在位不足4年，其推行的所有改革措施未收成效便戛然而止。公元1311年初，武宗海山驾崩，其在位4年，享年31岁。由于海山继承帝位，很大程度上也依靠弟弟爱玉黎拔力巴达发动的宫廷政变，所以海山登基后，即立爱玉黎拔力巴达为皇太子，并约定兄中弟及叔侄相传。而海山在位期间也没有毁约，在其驾崩后，爱玉黎拔力巴达成为了元朝第4代皇帝，是为元仁宗。仁宗上台后，
则全盘推翻了武宗的改革措施，并处死了三宝奴等武宗信任的大臣。所以武宗短暂统治时期虽改革纷纭，却不过是昙花一现的插曲而已。仁宗在位期间，为解决元朝所面临的种种问题，即推行以儒治国的政策，积极开展朝政整顿减财冗员，编辑一部关于纲纪吏治的法典，封限弘纲，废制大银钞，限制贵族诸王特权等等。这些措施有利于缓和当时社会矛盾。在1313年，则下诏恢复科举，此次科举仿唐宋旧制，尊崇朱熹之学，史称延佑复科。在1314年，又下令进行田产登记，清查田亩，以增加国家税收。但是很多富民通过贿赂官吏隐瞒田产，很多平民被官吏乱加亩数，广大农民深受其害。在1315年，江西赣州即爆发蔡五九起义，虽起义被平定，但是仁宗也不得不停止执行此项诏令，并减免所查出的漏隐田亩租税。此事件史称延佑敬礼。仁宗自幼接受儒家文化的熏陶，所以对汉文化甚是喜爱。在其同意和赞助下，当时相继出版了《孝经》《列女传》《春秋》的论著，以及元代官修农书《农桑纪要》，同时下令翻译《贞观政要》，并希望蒙古人和色目人的统治精英学习此书。此举亦也反映出元廷统治阶级希望通过儒家的政治学说和汉人的历史经验将国家治理好。但是由于刻在蒙古统治阶层骨子里的民族统治政策，仁宗按照中原传统方式对元朝政府的改革注定无法走得太远。公元1320年正月，元仁宗爱育黎拔力八大驾崩，享年35岁，在位9年。元仁宗去世后，其儿子硕德巴剌即位，是为元英宗，而硕德巴剌的继位打破了兄终弟及、叔侄相传的誓约，为后来元朝长达20年的政治混乱及宫廷斗争埋下了伏笔。元英宗继承了其父元仁宗的以儒治国政策，继续加强中央集权和官僚体制，同时为缓和日益加剧的社会矛盾，其在中书右丞相拜柱的辅佐下，大刀阔斧地推行以吸收儒学汉法为核心内容的新政，史称制治新政。比如裁减冗官，颁布新法律，采用注意法以减轻人民的差役负担，并于1323年下令编成并颁布元帝国正式法典《大元通志》。这个法典收录了元建国以来的法律条文2400余条，虽不是一个全面性的法典，但也成为了元代法律成熟的标志。元英宗的新政使得元朝国势大有起色，但以儒治国的新政却触及到了蒙古保守贵族的利益。在此期间，元英宗就下令清除朝廷中铁木迭儿为首的势力，但随着清理的扩大，也最终引发南坡之变。公元1323年夏，元英宗及宰相拜柱外出避暑，铁木迭儿的义子铁师等叛贼在上都西南30里南坡店刺杀了元英宗及宰相拜柱等人，此事件史称南坡之变。此时元英宗年仅20岁，南坡之变完全是一次难以事先预料的突发性事件。但此事件的发生与当时元廷内部蒙古回贵族与汉法派之间的斗争形势有着某种程度的必然联系。元英宗被行刺后，也孙铁木儿率兵南下，杀掉行刺元英宗的叛臣后即位，也孙铁木儿是为太定帝。也孙铁木儿是元世祖忽必烈长房弟曾孙，其之所以能继位，主要还是元英宗一系以绝嗣，当时作为晋王的他就比较有资格继承帝位。在英宗驾崩1个月后，也孙铁木儿才颁即位诏书。按元朝的规定，登基诏书先由文臣以汉语文言文拟写，再翻译为蒙古文颁行天下。但也孙铁木儿的诏书却一改往常，登基诏书纯用白话文，而且是由蒙古文直接应译的文体，而这是元朝乃至中国历史上唯一一个使用白话文登基的诏书。也孙铁木儿即位后即大贺天下，以稳住谋杀英宗的铁师等一干逆党，而后又对铁师等人加官进爵。但不久后，他便将铁师、也先铁木儿等逆党全部诛杀，流放了涉嫌逆谋的武王，完成秋后算账，巩固自己的统治。也孙铁木儿在位5年，以守成和维稳为基本目标，政治上并没有太大的变动。但是其在位期间，元朝各地天灾不断，许多地方爆发饥荒，并且每年必有一灾。面对这种状况，也孙铁木儿并没有太多作为。对于当时位最高的汉臣中书省平章政事张圭提出的施政意见，也并未采纳。经济上则采用回馈人理财，在灾变连年的情况下，大体维持了经济的稳定，并采用南粮北运的办法来平抑大都物价，稳定民间市场。1326年是为元代抵京海运粮的最高纪录，同时实行显著减少印钞数的措施，但这也导致物价下跌严重，
直到天历年间才恢复旧价。在其统治期间，湖广、云南、四川等行省的少数民族爆发多次起义反抗。殷325年6月，河南西周人赵臭思、郭菩萨以弥勒佛当有天下为口号反袁，被后世史家视为元末农民起义的先声。尽管这些起义并未成气候，但也表明元朝已经进入多事之秋。公元1328年，太定帝也孙铁木儿驾崩，享年36岁。也孙铁木儿驾崩后，元武宗的旧部重臣燕铁木儿与河南行省丞相伯颜则分别秘密向漠北和江南遣使，同时迎接和氏腊与图铁木儿。但图铁木儿先行一步到达大都，其在燕铁木儿的拥立下登基称帝，是为元文宗。而和氏腊抵达和林后，也宣布即位，是为元明宗。同时期，权相岛剌沙则在上都拥立皇太子阿速吉巴即位，是为天顺帝。于是元朝内部就爆发了一场地位争夺战，这场内部战争称之为两都之战。两都之战是大都的元武宗系与上都的太定帝系势力为争夺地位而进行的内战，战争以大都的元武宗一系取胜。公元1329年，和氏腊被其弟弟图铁木儿毒死，图铁木儿成为了这场地位争夺战最终的胜利者。元文宗图铁木儿是元朝皇帝当中最有文化修养的君主，其即位后开始大兴文治，在1329年设立了奎章阁学士院，同年下令编纂《元经世大典》，2年后修成，为元代一部重要的记述典章制度的巨著。但由于其得位不正，并且两都之战虽然历时时间不长，却极大地削弱了元朝统治的力量。当时遭极没财产的官员贵族在100人以上，许多贵族对其统治非常不满，致使蒙古色目上层人心离散。而丞相燕铁木儿又自恃有功，独掌大权，玩弄朝廷，导致朝政更加腐败，财政愈趋拮据。在这种背景下，元文宗难有大作为，国势更加衰落。在其统治期间，国内多地就爆发农民起义。公元1332年，元文宗图铁木儿病逝，而其为洗刷他毒死哥哥元明宗的罪行，依诏则历年仅7岁的元明宗次子义林志班为帝，义林志班是为元宁宗。不过当时因为新帝年幼，由补达失礼太后临朝称制，但元宁宗仅在位不到2个月即去世，权臣燕铁木儿欲立燕铁古嗣继位，但皇后补达失礼并未同意，而是坚持立妥欢铁木儿为帝，这也使元朝皇位空缺了半年之久，期间一直都是补达失礼称制。公元1333年5月，燕铁木儿因纵欲过度而亡，补达失礼拥立妥欢铁木儿为帝，妥欢铁木儿是为元惠宗。元惠宗在位之初，继燕铁木儿而兴起的权臣伯颜以右丞相的身份专擅朝政，但燕铁木儿虽死，其家族的势力仍然很大。公元1335年，燕铁木儿的儿子唐其世升为左丞相，欲与伯颜争权，遂密谋发动政变，但政变被伯颜粉碎，燕铁木儿余党遭到清算。此后，伯颜大权在握，一手遮天，完全不把元惠宗放在眼里。元惠宗为此隐忍8年之久，期间每天无所事事，成为傀儡皇帝。而伯颜的专权跋扈、穷奢极欲，使元朝政治形势更加腐朽。其经常出入太皇太后补达失礼宫中与其私通，同时施行激烈的排汉民族压迫政策。在他的主导下，蒙古色目殴打汉人男人不得还手，禁止汉人男人学习蒙古色目文字，重申汉人男人不得执兵器之戒，严格控制汉人做官的限界，汉人男人遭到前所未有的排斥。地方上甚至还没收汉人铁制农具及禁止汉人文化活动，并在1335年取消了科举考试。伯颜的专权和倒行逆施，使元朝原本就突出的社会矛盾更加尖锐，各地动荡不安，相继爆发了农民起义。伯颜专权所导致的乱象都被元惠宗看在眼里。此后，在伯颜支持脱脱的帮助下，元惠宗最终扳倒权相伯颜，继而收拢权力而开始亲政。元惠宗亲政后，为挽救元朝统治危机，与丞相脱脱实施了一系列改革，史称脱脱更化。在元惠宗的励精图治与脱脱的勤勉能干之下，元朝一度呈现回光返照的局面。公元1344年，就在更化如火如荼进行着的时候，脱脱以多病为由隐退。此后的5年间，元惠宗更换宰相非常频繁，但出任宰相的大臣能力始终不及脱脱。虽然在此期间，元惠宗推行了以廉政建设为中心的一些改革措施，颁行治政条格，完善法制，并举荐守令法等等，但未能从根本上解决积弊已久的社会问题。
而对元惠宗统治打击最大的要数罕见的天灾。从1344年以后，中国进入了灾害多发期，尤以富里和河南行省最为严重。各种天灾和瘟疫的爆发，使得百姓流离失所，苦不堪言，而吏治统治又极其腐败黑暗，不仅引发了元廷严重的财政危机，更是导致农民起义频频爆发。公元1349年，拓拓二次拜相，试图挽救元朝于水火之中，但一切不过都是徒劳罢了。由于蒙古统治者历来对汉人的民族压迫就十分严重，经常变本加厉向汉人收取各种名目繁杂的赋税，民众分为3、6、9等，百姓受尽残酷的剥削，而连年的天灾和官吏的腐朽，无疑是压倒民众的最后一根稻草。公元1351年，由刘福通等红巾军引爆了元末大规模的农民起义，各地起义军相继揭竿而起。而面对声势浩大的起义军，元根本无力镇压，加之元朝在许多地方的统治机构瘫痪，致使其陷入土崩瓦解的绝境。面对这样的局面，元惠宗也是彻底摆烂，逐渐消沉政事倦怠，痴迷声色，听任佞臣谗言，再加上与皇太子爱友十里达腊内斗，元廷依靠的地方武装又相继不受控制，各军阀相继混战，元廷在全国的统治已经是苟延残喘。在元朝内乱期间，年仅25岁的朱元璋则手捧一个碗开始走进历史舞台，其在加入郭子兴的起义部队后不断发展壮大，随后相继消灭了陈友谅、张士诚、方国珍等割据势力，一统南方。公元1367年，朱元璋发布狱中元玺，提出驱逐胡虏、恢复中华、立纲陈纪、救济思民的纲领，派遣徐达、常遇春等大将北进中原，发动了北伐灭元的战争。公元1368年，朱元璋于南京称帝，国号大明，正式建立起大明王朝。1368年，明军攻占元朝首都大都，元惠宗北逃，成为元朝的亡国之君。此后，明军又攻陷上都，元廷退守漠北。自此，元作为一个全国性质的统治结束。而从1368年开始，朱元璋多次遣军北伐，先后平定西南、西北、辽东等地，一统全国，彻底结束元朝在全国的统治。